老板就等了。哦，你来了。6号了吧6号了，11半哈。66。行，可以。哎，其实啊，行，可以，上吧。哎呀，这一大盆鸡，咱也这鸡都是饭店订的。都饭店订的。你一看这个5·1来吃你烧鸡的人不少哈。哎，对。哎呀，太多了。哎，这腰子真不小啊。挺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徐大洋。5·1假期，正好父亲回去了哈，正好明天这个峰会，老板嘛从店里离坚守岗位，我准备回趟老家。俺妈应该是过2天才过生日，俺爸回来咱就一块提前过了。老板给买的礼物已经放车上了，现在俺就准备回去了。明天峰会，他今天得把所有的鞋整理完了之后，明天早上我一来就直接出摊啊，所以说得有个人从这坚守岗位。老板吧，等过2天我再带他回老家。哎呀！欢迎光临！哎，欢迎光临！欢迎光临！啊，这什么很？不，我给你钱肯定不要，给拿上拿上。啊，你怎么知道不要的？你肯定不要啊！不，蛋糕做好了吧？一俺姐做的，真好，太完菜了。太完菜了！姐我拿走了哈。帽子给我装了吗？好，我走了哈。行，拜拜。再见。生日快乐！哎，拜拜。俺不去了哈。好，你赶紧的店忙忙。俺得干活。你走啊？姐我走了，我得抓紧走。祝俺现在生日快乐哈！好。在老家都不去了哈。好，你赶紧忙吧。你老板都不去，你还啊，老不去了，真老不去。一假期太忙了。太忙了是吧？即将到达临港收费站。奶奶，哎，来小孩了！哎呀妈，我陪我就当狗。生日快乐！好，谢谢。哎呀妈咪呀，孩子。这羊排，把羊排放水泡去。哎呀，那这顶水泡不呢？我一张也计划给咱妈今晚过生日的。哎呀，这等下我没去订。羊排里边稍微加点高豆8+1。我把蛋糕放冰箱。还买萌萌来吗？萌萌来，他点了个忙，他给你带哎呀个妈咪呀，你是刚就花钱。这俺岳父给带的这个茶。这颜色行吧？是，哎，看中了。那这也萌萌子买的，白牌袋子了。完事了。这双不错，那双用的，跟我双水差不多，也这个好质量。哎呀妈，还好。很好哈。还好的。给你放这去了。放这。这是你时间。来到又喝炒米水了。刚跟咱姑吃完饭。今晚跟咱大姑来以后，我把平房整个楼啊，跟弄点那个从那个青岛那个防水的弄点材料，然后呢吃完饭烧火做饭那个灶上倒盆烟，把饭做熟以后，这就开始把炕拔了。这个是什么？把炕拔了以后，那个前面那个烟道堵了，又给它清上了，又还没刚灭上，中午饮喝1瓶啤酒。俺大姑也在老家了吧？谁？俺大姑。在一块来的。我这不是。5天来的，然后呢，发现这个问题后，第二我又打电话去让让天飞让大姑别来，咱家就上我这里吃吧。是的。一个人心上这儿做，后来就在那做，然后在那，哎呀，弄那个饭吃不了，带的芸豆、猪油、土豆，炒了6块儿有。我知道。那个花生种完了吗？没有。没有花生。今天不种了。没有地种。都我自种。我种这一豆种的是。这吃汤就有节制，你的鸭我看鸭怎么样？那鸭正好长出来了。你都把2盆都。放豆吧。还少。现在已经喝完炒米水了，咱把这个羊排往这放一放，上完蛋这些大一头带着孩子，走吧，走。拿屋里去。那为啥嘛？这弄的生物都挺完美，是不是坏了？冰箱是不是坏了？它就是坏的。不能是的，这冰箱不好了，给你换一个吧。都是坏的。给你换一个吧。太小了。这串味儿了都。是卖给，要么咱是卖给这。把这个这提示别湿了，哎，又浪费电。你手里边加那个冰。这恒温都不等这个成冷冻了。你现在都风冷了，你现在谁还？现在不要这种冰了。也就那大姑买那个。不是不要养鸡怎么又开养了？不一会儿啥吃吧。哎呀，这米都进来，我就这米。今晚上俺家吃哦，你别吃的喽。吃哦，那我得吃哦。今晚上俺家吃饭行了。我请你来，我得吃。小鸡嘛。这不就萌萌一宿的小鸡啊？你带一个回家用养吧。行。谁养？我养。这在干什么？这装小鸡带走呢。走，这呢，好，起来。我来装。我装一个啊。
谢谢一个心眼。你先拿着吧，拿着吧，一好吧，个心眼。一个一个。哇，好长的翅膀。往那个，别着别着，回头那个谁，那太那个小鸡儿哦，咱这床这是买冰箱了，这是去看冰箱去。这个你那个他这冰箱给俺妈的冰箱不大好了，这个一连4季全冷冻。然后这是他那个床，这款就还好，这款还这样，哎，这款怎么样？这款好啊，这还好呀。2000多，人家个便宜。这2600了个车，一走花天哎，我还是这样吧，买个3门的吧。这3门的挺好，这跟那七刀那个一样的，一天6块钱，我也不要。你这话题，咱那孩儿子不是哦，一天4天我这是。再便宜点。我没有了，你要再便宜了，你知道你看啥么那么个金钱？明天啥不来了？一天2，他有个220，他叫220，他叫222，他不一样，这个事情咋不一样？那我就一天2。我今天一天3一走花店，我能挣马好200块钱。这1、2走人来的，要不你少1块钱，我打运费少那啥事？我就敢这么做，因为是我啥子不需要去挣。不要怎么样？好，可以。我不就是了吗？很好，感谢老板，感谢。你这还多点事。再送个锅吧。不是，我上面没有，上面不送，我打运费这个送咋装？哦，这个你给我从家以后呢，我得给俺妈放。对，我是这送来咋事？咋的这个别挺好。我是俺这不是一天5一走花的，能挣钱，把挣钱不一样。行。好，给你让那个谁米线的记得吧？那媳妇儿的上次往那。这等会儿就能送吧？等会儿这个送。已经买完了，现在咱就给俺大姑父送手机啊。就是我发现老爷子买东西就是快呀，一去就直接买。到俺大姑父去了，给他送手机。俺大姑父去干活，那个手机忘了哈。大姑父，哎呀，一到这边脸忘了。我。哎呀，这。你说，大姑父。手机。啊，手机拿手机，我嫂，那大姑父上了地了。上地了。啊，我拿着。我那今晚上不上俺家喝一杯吗？俺家吃完了。啊，不吃了。啊，那个。大哥，你做玩会行，玩完你赶紧回家做饭。大鹏，你从哪的？啊？在饭店呢。你看我在哪嘞？这不上俺家去了？啊，上俺大姑一道。你回老家了呀？回老家这个，正好俺大姑那个手机这个落俺那去了，我正好过来给送过来，然后看人家花不到，把花给抱走。什么花啊？你别管什么花了，你又不在家，我说抱哪个抱哪个。你又不会养花，你那么多人浪费了都。俺妈会养，俺抱老家去。要下雨。那个，你到时候你要回老家，你喊我一块儿，带我一块儿回老家。你得学习，你说你得从店里干活，你说你，我喊你干什么哈？学习能请假呀？那现在不耽误，你来吧。你带我一块儿，我打算回老家了，我打算看看咱过两天我回趟老家的。那个最近这2天怪忙，你先忙完这2天你再回来是了。行。正好弟妹没空，行。行，等光回趟老家。是，钓鱼哦，回老家钓鱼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我就不稀钓。我跟你说，你湿人就能钓吗？啊，那个鱼湿人能钓就能钓着吗？正好我家里还有鱼钩，你去钓鱼去吧。我不去，我不去，你不来我钓不着。你看挖走了哈。你看俺挖走了哈。我跟你说还有哦，俺还得去挖哦。挖去吧。挖去吧，是啊。那样的养花养的，俺大姑养花确实行，会养。大姑俺走了哈。俺走了，你今晚上你跟俺大姑一块去哈。哦，行。好。好，我把那个开水要设置点哈。有院子吧？有院子，从那边院子过来。是的，把这个拔下来行了，再把它拔下来。我把这个搬出来，搬出来，是的。这么小。哎呀妈呀！要咱们吃不了吧？我腰不好。嘛的好。那这回就请兵吧。哦，行。那咱们多买东西，那干油多买鱼。是的。啊，那这回有地方放了。啊，有地方了。没放了就不吃了，非舍去。有这样子喽。啊。你先把东西，要不先放在里边，这里边吧，它最起码还凉，还凉点，对。不用管，这个倒吧，还得往里倒哈。静止多长时间？1个小时以上。
哎，正好吃完饭，正好从俺家吃完饭就往里走去了。好，从俺家吃完饭再往里走。好。